接下来是评价哦。第一点，新的周回神殿角火石一没有遇到树的话是可以稳定两手的，那不像拉普或婆娑罗会有卡不死的问题，那是羁绊的新选择。第二点，超高三维的特殊炮台，血量过32000，攻击力过45000，基本上啊就是自带全属性杀手的一个概念哦。回血、守护还有异常状态抵抗，让它的生存能力更强。异常状态抵抗只要发动哦，是可以抵挡任何的负面效果，还有26域的混乱哦。第三点，反击杀手 and 乱打 CSS 和吃得到杀手的友情，只要最后一个敌人攻击到反抗者，就能吃到2倍的杀手加成，配上二阶乱打，全吃就是36倍乱打、哦，然后反抗者积攻有45000，整个就超扯。第四点，虐菜官是不太好用的，基本上啊，反抗者形态在没开 SS 前都非常吃位置，位置好就打得出伤害，位置不好，雷射再大根也没什么用啊。市政方面呢，我会推剪刀。由于剪刀的减速臂是可以躲的那种哦，反抗者只要找得到位置输出都能打出不错的伤害，那位置不好也能利用乱打 SS 直接对敌人造成伤害哦。未开15呢，这个就不解释了，基本上反击模式是都能上的、哦。那第三个比较新的关卡呢是岛三火关，那岛三火关呢是莫拉尔机制哦，王放下盾牌攻击的时候，反抗者的友情是能射出伤害的，如果缺角的话是可以带一只加速周回。果实的部分呢，基本上我把它当周回神殿角、哦，推荐呢速臂跟热友是必要的，降兵命是其次哦，那有舰队才会考虑加级系列。那战行术的部分呢，就是直接给，不然反击模式的伤害会只剩下 50% 就会被打折。接下来是圣皇女评价哦，第一点，水属新虐菜角，那水属方向炮台呢，目前最强就是驯优一哦，但驯优一的友情呢是无属性，那圣皇女是水属性的、哦，那就某方面来说，刚好填补到驯优一的空缺。在火属关卡方面呢，圣皇女的威力会比驯来的好一些哦，不过如果都有就是一起带啦。那第二点呢是被动稀有哦，全游戏中第三位贯通反重反砖反魔，那水属性是第二位哦，第一位是阿赖耶。主要还是等新高难的场给他们打。那第三点呢是可打可辅的辅助角色哦，它有点类似水属波修斯的定位，不过安娜的输出能力比波修斯更好，是各有好坏的。吃速 BL 在 SS 回合缩减都吃的情况下，第二栋就能开出一阶的加攻 SS 哦，那一阶为 1.5 倍，二阶为 1.8 倍。第四点呢是舰队造价是比较昂贵的，要玩舰队至少要2本战行书哦，不然全部撞友情威力是会打折的。那接下来呢，果实的部分就是热友跟速臂哦，降秘密也可以吃。那有舰队就是你有复数才考虑吃加级哦。市政的方面呢，增加拉哈德单纯是对应到陷阱哦，如果有达伊或是水星城还是派他们比较好，毕竟安娜是友情取向的角色。那第二个呢是救火高难哦，因为圣皇女的取向是虐菜角，所以在挖矿方面效率会挺不错的哦。那进击而已呢，这个算是比较特别的推荐哦，如果有全吃超炮的舰队是可以融化21域的。战星术的部分呢直接给哦，可以用很久。最后是总结哦，两种形态呢都是水属炮台哦，但炮台角的选择那么多，取代性也蛮高的，除非有像伊格诺那种限定特别属性炮台的场哦，不然我想不到一定要抽的理由。第二点呢是反抗者能稳定两手火石一哦，但如果你有拉普或婆娑罗啊，反抗者也没到一定要抽啊，基本还是能稳稳击哦，顶多就是看到大家都在爽刷火衣啊，然后你拉普还没卡死，然后乖乖打满木二，其实这样想也还好啦。第三点呢，圣皇女就是典型的虐菜角、哦，反抗者的玩法是还要开发啊，可以先观望一阵子哦。这两种形态都没有到非抽不可的地步，取代性还蛮高的。第四点呢是基本缺宝珠，我是建议 pass 啦。那原因就两种嘛，夏日系列和合作快来了，而且周年贺玉是有机会歪到的、哦，是不建议现在一定要抽啦。对，可以先把宝珠存下来。那这是我对安娜塔西亚的一些看法哦，如果有帮到你，可以帮我按个赞订个月哦。我是2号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